很久没下雨的三颗靠里面，小汤俺到一边去玩，水太浑了看不清，掏一下。两只小螃蟹。哎呦，还有一只小鱼。这个鱼一定要小心它两边的刺，戳到手很痛。小虾米也有，咱们趁它不注意一包就抓到了。这些大的我们给它扔到深水塘，以后螃蟹就越来越多了。